我是许沁，不知道为什么脑海里总是浮现了哥哥孟宴臣的声音。我以为这一切只是幻听，可没想到我真的能听到哥哥的心声。几乎所有急诊科的医生护士都看出来了，许沁今天有点不太对劲。以往基本从未出过差错的他，竟接连犯起一些低级的小错误。急诊科主任好心让他出去歇半个小时，调整状态。于是许沁买了杯咖啡到医院天台吹风，可他脑子里还是乱得很，时不时想起低沉平稳的男声，香氛买哪种好呢？这个味道，沁沁应该会觉得好闻。家里虾饺没了，再买一些吧。沁沁要是回来了，可以煮给他吃。虽然经常因为要开早会没时间好好吃早餐，但这个麦片沁沁喜欢，我也买来跟他一起吃。现在的辣条包装成这样了呀，沁沁高中时偷偷吃还被妈妈发现了。不过确实，垃圾食品还是少吃的好。一句句全都是孟宴臣的声音，一句句里全都有他。许沁拍拍脑袋，甚至怀疑自己是不是要去看看精神科了。忽然许沁蓦地想起，昨晚睡前半梦半醒间，他恍惚听见过叮，恭喜您绑定了新生系统，绑定对象为孟宴臣，祝您体验愉快。当时许沁还以为自己在做梦，什么意思？不会他真的绑定了新生系统，开始能听见孟宴臣的心声了吧？许沁还是觉得这是太过奇异荒诞，可另一个人的心声充斥在脑海，又实在没办法忽视。这种能窥探到另一个人内心世界的感觉，也让他很有些不好意思。许沁犹豫了一会儿，拨出通电话，2秒后，他感到一阵没来由的喜悦欢心，并非是出自于他自己，原来只是接到他打来的电话，孟宴臣便会这般开心。许沁启唇唤了声哥，电话那头之人随即回应，许沁用脚踢着地面上的小石子，没什么事，就是问问你最近还好吗？有没有遇到什么奇怪的事？孟宴臣声线平缓，语气温柔，没有啊。怎么忽然这么问？许沁随便编了个理由，没什么，可能我最近工作太累了吧，容易胡思乱想。孟宴臣立马体贴关心道，沁沁一定要多注意身体，劳逸结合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要是愿意换个轻松些的工作，随时跟我说。许沁心里暖暖的，知道了。随着对新生系统的慢慢接受和适应，许沁逐渐能够做到如常处理好自己的工作和生活。说着让许沁多注意身体，可孟宴臣自己却才真正是那个忙起工作来就不顾惜身体的人。没多久后的某天，他独自留在公司加班，没有吃晚饭，越来越感觉到胃疼，但他忍着没管，还是想先看完桌面上堆着的报表再说。正当这时，他接到了许沁打来的电话，喂，哥，你在干嘛？你没事吧？孟宴臣装得很好，我在加班，没事啊。许沁却一语道破，是不是没吃饭？胃疼了？你怎么知道？他明明声线压得四平八稳，最会隐忍自意装作无事。许沁云淡风轻地说，你忘了，我是医生。孟宴臣这种时候还有心思逗他，让他放轻松。许医生，神医呀，听电话就能听出来我胃疼。许沁没接茬，问他身边有治胃疼的药吗？孟宴臣回答有，可是新生系统却出卖了他，明明就没有。许沁静了2秒后说，你现在在公司是吗？等着我，我去给你送药。他穿上外衣正准备出门，宋燕却挡在了他身前，你要出去呀？大晚上出去干嘛？许沁淡淡道，有个病人需要我照顾。其实宋燕刚才听到了他打电话，有点语气不佳的问，你是要去找姓孟的吗？许沁直白承认是。宋燕阴阳怪气，他是没有亲人了吗？还要人家的女朋友大半夜去照顾。许沁丢下一句，我就是他的亲人。说完便关掉门出去了。快把药吃了，以后都要按时吃饭，听见没有？孟宴臣接过眼前人递来的一杯温水，沾着笑意说，谢谢沁沁的关心。他仰头送服下药片。夜晚空寂的偌大公司里一时间陷入静默，因为新生系统，许沁知道此刻孟宴臣很想他能留下来，什么都不用做，静静多待一会儿就好。许沁主动开口道，哥，赶快回家去休息吧，我送你。孟宴臣点头答应了。到了车前，孟宴臣却抢先去到主驾驶的位置，我来开。许沁柔声说，你是病人，我开吧。孟宴臣坚持，你是妹妹，哥来开。我吃了你给的药，已经好多了。能听见孟宴臣心声的许沁知道他没有说谎，还是说谎了。你是妹妹这句，许沁好像直到现在才流行发现。他们在一块的时候，孟宴臣从来没让他坐过主驾驶，从来没让他提过重物，推过购物车，在外有权有势，生意场。
润物无声而又波涛汹涌的爱意，许沁现在全都知道了。一滴两滴，许沁回过神来，才发现不知何时自己已然泪流满面。萧逸萧开的酒吧里，孟宴臣推开私人包厢的门进来，就看见了仰头把杯中酒一饮而尽的许沁。他走近上前，担心地问：“沁沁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喝闷酒？”许沁拿酒瓶又为自己倒了一杯，说：“我不是一个人，我知道你今晚会来。”曾经在许沁的眼里，孟宴臣是明知他少女情窦初开，对他萌生的感情，还要残忍劝他改姓孟，做他妹妹的人。那时候小小年纪的许沁，只觉得心脏被狠狠挖空了一块，初恋崩塌毁灭的血肉淋漓。此时长大后的许沁，整个人熏染着醉意，抬起泛红样水光的眸子看着眼前人，启唇说：“孟宴臣，你好爱我呀。”他心里苦涩自嘲地想：你这才知道。孟宴臣抿唇静默了半晌，开口只说：“沁沁，你喝醉了。”许沁揪扯住他的领带，迫近了一瞬不瞬盯视他，明明就爱我爱到要死要活。孟宴臣，你装什么装？高中时，许沁曾在孟宴臣送给他的课外读物上看到过一首诗，因为很喜欢，他认真抄写到了笔记本上。多少人爱你青春欢畅的时辰，爱慕你的美丽，假意或真心，只有一个人爱你那朝圣者的灵魂，爱你衰老了的脸上痛苦的皱纹。他刚写完，不好好走路流里流气的宋燕碰掉了他的笔记本，又在捡本子的时候故意摸上他的手，嬉皮笑脸说抱歉。那时候他觉得或许宋燕可以带给他这样的爱。走出小半生，蓦然回首才发现，原来孟宴臣才始终是这个世界上最爱他的人。明明心里已经兵荒马乱，却故作镇定从容；明明爱意已经喧嚣沸腾，却仍逼迫着自己放开手。这次醉酒后，兄妹俩之间气氛尴尬，谁都没有先主动找谁，形同于冷战。但身为兄妹的他们，就算真吵架了，也还是得回到家里一起吃饭。这次齐聚的家宴是为了给孟宴臣庆生。正襟端坐的寿星双手合十，虔诚许下心愿。许沁在养父母的目光中笑着对他说：“哥，生日快乐，祝你愿望都能成真。”吃完饭回到楼上，孟宴臣对许沁送的礼物爱不释手，无论他送什么他都喜欢。孟宴臣摆弄着手中的蝴蝶标本，居然恰好和他纹在后背的很像。他启唇似自言自语：“祝我愿望成真。”知道我许了什么愿吗？就祝我愿望成真。许沁看见他的眼底，我要是说我知道呢？孟宴臣愣了一瞬，而后仿佛轻轻叹了口气：“那你还是不知道的好。”算了，可他分明就是知道了，又如何当作不知道？一边，许沁的生活里充斥着孟宴臣的心声，被他的爱意和思念填满；另一边，宋燕变得愈发敏感多疑起来。消防员的直觉在任务行动中是救命的，在他和许沁的感情中却是致命的。眼见他们兄妹来往密切，宋燕忍不住发怒：“你离那姓孟的远点，他没安什么好心。”许沁皱紧了眉头，他的心声我全都能听到，我会不知道他安没安好心？他冷了脸，直视着宋燕，一字一句：“你知道有个成语叫书不见亲吗？”宋燕更暴躁了，大声吼：“所以你跟孟宴臣是亲，跟我是叔，是吗？”许沁没有回答，只说：“你自己冷静冷静吧。”说完他就出了门。蓝泉公寓、萧逸萧的酒吧、孟宴臣自己购置的别墅，甚至是孟家，他可以有很多去处。这种时候，许沁更觉出孟宴臣情绪稳定的可贵，不会动不动就对他大小声。和他探讨后冷战没几天，就忍不住主动来示好求和。宋燕对孟宴臣的吃醋不满只是个引子，其实随着在一起生活的越久，许沁和宋燕之间暴露出的问题就越多，他们越来越频繁的因为三观不合发生争吵。许沁习惯了用名贵的、最好的东西，宋燕从小养成的价值观却是朴素节俭，而许沁又不愿意降低自己一直以来的生活水准。与此同时，许沁经常能听见孟宴臣的心声：“我要给沁沁最贵最好的。”这个不行，才2万块，配不上沁沁。不知道之前送给沁沁的车他喜不喜欢，还开得惯吗？不喜欢的话，我再给他换一辆。正好最近我看好的品牌有新车发布，对比便更加清楚明显。终于在某天，日复一日积攒的矛盾不和爆发，宋燕没收住力道，推了一下许沁，许沁没站稳，额头碰到桌角上，流出了鲜血。宋燕没想到会发展成这样，当即给他道歉，问他疼不疼，没事吧，要不要去医院？许沁冷着脸一言不发，拿出医药箱来为自己处理伤口。简单包扎后，他掏出手机打给了孟宴臣，无论多忙，那边总是很快回应。许沁只说句：“哥，你来接我吧。”10几分钟后，孟宴臣风驰电掣的赶到，上来先狠狠揍了宋燕2拳。要不是身边没有趁手的酒瓶，他能拿起来就砸他脑袋上。宋燕知道这次自己确实不占理，没有还手。恍惚间，倒很像是多年以前他们在篮球场对上的那次。收拾好自己行李的许沁，像高中时那样，在身后孟宴臣等候的目光里，向对面之人说：“宋燕，我要回家了。”